罗林暗示哈利波特有续集。风魔全球的哈利波特小说已圆满结束，连电影版的最后一集出年都会上埋。作者罗林之前口口声声话不会有续集，但突然一改口风啊。他前日接受名嘴奥花云费访问嗰阵话，永远冇人知未来会系点，唔会绝对唔写。而且哈利波特嘅角色一直都留喺佢脑度，连主角嘅情节点发展都谂好埋啦。不过罗林最遗憾嘅系冇向佢最亲嘅妈妈提过写小说呢件事，仲咁讲，如果妈妈冇死，就唔会有哈利波特添啊。哈利波特系列在全球卖出超过4亿本，令本来拎众援的单亲妈妈罗琳变成有77亿多港元身家的富婆，但她反而好怕自己有日会变回身无分文。患过抑郁症的罗琳中大爆啊， MJ 生前想将哈利波特改编音乐剧，但都被她拒绝。